大家好，最近我们接到不少来自美国以外的朋友们的电话跟邮件，来咨询如何来加州中药大学学习中医。那在我们学校的网站上 5branches.edu 上面有详细的列出了学校的一些课程介绍，以及如何申请的一些流程。那如果还有一些什么样的问题呢，也可以直接在我们的网站上填写您的电邮跟联系方式，那我们会尽快的答复。那另外除了学校的网站以外，我们在 Facebook 的账号上面呢也列出了很多学校的讯息，甚至一些我们近期的一些活动。那大家也可以搜寻加州五系中医药大学，或者英文的 Five Branches University， 也可以在 Facebook 上直接通过 Messenger 跟我们联系，我们会非常快的跟您答复。另外WeChat 的账户我们也有一个是 FBU Admissions， 那这样子大家搜寻加为朋友之后呢，你就可以直接跟我们联系了希望我们可以更好的为您服务，来解答您的疑问。